又收到私信问我养殖科技1个月花销要多少，说实话我真的没有算过。今天我就要好好捋捋这个事儿。你们啥呢你？狗粮是大头，像我们这种普通家庭，太贵的喂不起，太便宜的吃了对狗狗身体又不好。我们平时喂的狗粮大概在20到30块钱左右一斤。别急呀，怎么直接上桶里来吃了呢？一只公鸡一天大概吃200克，30元一斤为例，狗粮一天消耗12元。完了，你想干啥？接下来是营养品，每天大概消耗6克益川宝3块，钙粉4克1块3毛6，优酪卵磷脂2块5。别着急啊！羊奶1周喂2次，一次消耗5块，一个月平均洗2次澡100块，体内外驱虫100块，外加每个月不定时采购零食、玩具、衣服，大约200块，总计1个月消费1000元左右。如果是第一次养狗，还要准备一个笼子200块，劝绳100块，狗窝100块，狗盆加水盆50块。以上这些消费全都是你家狗主子不生病的前提下，如果生病了，那要花多少钱就不好说了。等等，这么说的话，我家有4只柯基，1只吉娃娃，还有1只小猫咪，我就说我1个月工资攒不下来1分钱，原来全都花在你们身上了。